欢迎来到孩子的秘密的节目现场，有问题就会有答案。大家好，我是珍珠胡向珍。通过家庭跟学校联手，为十岁到十八岁的青少年提供一个舞台，倾诉他们内心的心声以及解决成长的烦恼。所以呢，在孩子的秘密的舞台，我们非常的开心，我们有这样的平台，这样一个空间，让孩子跟家长打开心中的这个结，让彼此的距离越拉越近。那除了我们的豆丁仪式团，今天来到现场的还有超级家长会，来自荔湾区西关培正小学，欢迎大家。那同时在现场呢，我们还有两位心灵按摩师，我是这样称呼他们的，来自广州市青年文化宫副主任12355广州青少年服务台负责人王家，欢迎王家。还有媒体公益人大有声母乳爱公益发起人徐亮，亮亮 ，Hello， 又见面。接下来呢，先请出这一位，这位小女生，我觉得挺勇敢的，有时候内心的小秘密，说实在，写在日记里都不想让别人看。今天她勇敢地站在这个舞台，想跟妈妈或爸爸说一番话，请出荔湾区培正小学的吴雨桐。大家好，我是西关培正小学5年级的学生吴雨桐。每当我和我妈妈意见不合的时候呢，我妈妈都会以为我说的是错的，她说的是对的。然后有一次，我们的老师布置了一个让我们写读后感的作业，我有一点点不明白呢，我就去想请教一下我妈妈，让她给我一点建议嘛。当时我妈妈就让我按照她的意思写，可是老师当时就是让我们突出一个人物形象特点嘛。但是当时我妈就说，人物形象特点就是写人物形象特点，那个读后感呢，就是写读完一本书、一本课文的感受，就和写人物形象特点就不是一个东西。他就让我说按照他的意思写，那就肯定没错的。然后当时我无奈，我就按照他的意思写了。老师在发下来的时候，我的读后感如我所料，那是没有通过的。在重写读后感的时候呢，我想找点灵感，这样我说不定可以把作文写得更生动的。然后我就听故事，我想从故事里面找到一些灵感。非常的不巧，那时候我妈刚好就推门进来了，她看见我在听故事呢，她就说，你是不是又没有认真写作业？我说我有啊，我想听故事找找灵感。